我不想被雨淋湿。广告牌可以挡雨，衣服可以挡雨，遮雨棚可以挡雨，空调外机可以挡雨，垃圾桶盖子可以挡雨，垃圾桶也能挡雨，砖块也能挡雨，窗帘布披在身上当雨衣。有雨水的滋润，植物长大了，大片叶子也能挡雨，只能牺牲一下我的包包了。